在彰化有一群返乡青年，正用自己的方式创造在地特色。他们大部分都是民权路上店家的二代，要如何在传统里面找出新价值？于是他们结合在一起，成立了旅游平台，借由小旅行的方式串联彼此。这样的行程不但可以深刻体验彰化人的日常，还可以 DIY 手作，或是带回有特色的伴手礼。这样特别的旅游路线，不但让更多人看见彰化，也让这群年轻人创造出新的商机。好，第一件事情，请你拿出袜子跟这个防蚊包。在咖啡厅里，亲子一起袜子娃娃 DIY， 用社头出产的袜子与调配的中药材制作防蚊小英雄。耶！这只吼，我都离开。为啥？因为这块都夹做好嘛。哦。所以刚硬来走，不会走两个人就一直对后边一直行。刚硬来讲，行一滴啊，不会讲不来啊。这间森药行很有趣，不但可以听老板讲故事，还能体验一日店长。从这边把它拿起来，把它打出来，孩子来。这些彰化的日常，现在变成游客们最有趣的旅程。彰化有好几个市场啊，这边是最老的市场，所以有很多的老店在这个地方。沿着彰化民权路一直走，每一步每一个店家都有着自己的故事。就是因为时代观念的造成，必须慢慢一直消失去。你敢知影，阮这个附近，等你上的时候叫四间。这家50年的灯笼店是目前中台湾最大的手工灯笼专卖店。这是火焰，火焰，这样要交给你也可以，但是只要我再加一点工，它就不一样，就是这下这一笔就好。唐秋水从小就喜欢画画，小学毕业后到广告社当学徒练技术，退伍回到家里，看着做灯笼代工的老父亲，他心里想着或许可以结合自己的专长，于是与父亲一起创业卖起灯笼。啊，当初时这个做灯笼其实是阮老爸都要做的，但是伊是等于一种代工，哦，所以讲我经常讲啦吼。编灯笼、做灯笼了，跟画灯笼、写灯笼了，是不一样。啊，我爸爸就是先前那一个做灯笼的。这么一做，50年过去，年纪大了，社会氛围改变了，宗教上的需求也渐渐变少，灯笼不再是必需品。但唐秋水还是希望自己的小儿子在小学当美术老师的唐家兴可以回来接班。因为我做一间店，刚才有说过了，应该差不多50年。你敢想，50年来讲，迄个基础已经拍有偌济，你知唔知？啊，基础拍到遐济啊，客人嘛拢知啊，人客嘛拢知啊。我的人客讲较歹听，三四十年前的人客，甲即卖咧甲我来往的，甲咧甲我买比比皆是哦。啊，伊款人客你愿意怎？因为我巧变做了后，甲结束嘛。所以讲，咱也唔敢。哎，阿兄啊，你真要注意看，你这评论来讲，尽量啦，一滴拄好的时阵胖哦，伊安较变大胖的，因为你薄变起来毕竟是透明的，所以讲你若安尼搞不来，还阁看会出来。可是要他离开稳定的生活，谈何容易？就在父亲的再三请托下，唐家兴推脱不了，于是他决定辞掉工作，回家帮忙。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我也是回来慢慢有在碰，没有完全说不碰，只不过就是会考虑到说，哎，我真的有要接家里的这个行业嘛，会有一点拉锯。但是呢，这中间最重要一个点就是，我妈妈的离开。因为妈妈离开了，就变成说，爸爸需要有人协助他。那时候就真的没有选择，就是先回来帮助爸爸。因为如果没有人协助他的话，基本上我们这间店可能就没有了。就在这交织间，唐家兴对于父亲以及他的事业看法渐渐有了转变。其实人会因为时间的改变、环境的改变、状况的改变，想法会有点不一样。他就是这样子慢慢的在家里工作久了，然后那个比较进入状况了，然后接触多了，
就慢慢感受到是这个家庭的每一个元素去孕育自己长大的，就开始对他有感情的产生。最小四方灯箱上画上 Q 版妈祖，这是唐家兴回来后所做的创新。其实这个四角的灯是我们家第一个开发的店家啦，其实它本来是大概这么大，那我们把它做缩小。它本来那种那么大的那个四角灯，其实它是安在那个妈祖神教旁边的那个窗户，它叫教窗灯哦，所以它是本来是有它特殊的用途的。但是呢，我们把它缩小，就变成说可以让每个信徒可以随身携带，就有一点点想要跟它赋予同样的意涵。但不管怎么变，唐家兴坚持一定要手工，因为这才有保存的价值。我们是独一无二的，我们是量身定做的。你每一个作品都是因为每个客人他有特殊需求，我们针对他的需求去制作出来，去创作出来的。就是这一点才让我们跟别人不一样。可爱的四角灯可以随身携带，摆脱过去宗教的包袱，反而受到年轻人的喜爱。其实我回来的时间大概十年，刚回来的时候其实状况没有很好，就像我爸讲的，那个时候其实就是真的有点像要夕阳产业了。但是后来啦，其实很多东西都是一种潮流啦，像复古风啊，然后前卫的东西都是一段时间一段时间。然后回来大概最近这五年，很多台湾的年轻朋友他对本土的文化越来越重视，所以就变成说我们这个产业就机会就又来了。就在这个时候，在彰化返乡青年邱明宪的邀请下，加入由经济部中小企业处深化中小企业数位参与计划辅导下所成立的群聚，透过数位行销在网络上增加曝光。然后目前我们在这个群聚伙伴介绍里面分，就是除了个别介绍之外，还有我们的一些商品的介绍，像这个囧画廊的介绍，然后还有方文小英雄的介绍。由八家在地店家所组成的群聚，几乎都是返乡青年、老店二代，对于彰化也都有着特殊的情感。但要如何做出创新，刚开始真的摸不着头绪。然后呢，再教这些伙伴们去讲述自己的生活，那他就可以把它串到他自己的生活产业当中。就是我们先想办法让他变成一个主题，带人进来，进来之后再一点一点的去发生跟你之间的关系。然后接下来他回去可以想到说，哎，我可以去上网去买你的东西，我可以上网去跟你产生更多消费，以及我再去购买你下一个体验活动。借由这小旅行、手作体验以及伴手礼，把彼此串联起来，就连传统花店也开始有了新气象。这家30年的在地花店是徐水源一辈子的心血。从婚章喜庆所需要的用花到植物盆栽，都是店里的主力商品。尤其是兰花，更是彰化地区主要的供应商。因为要甲伊雕一个形起来，啊无伊个兰花算我这左右的迄个方向不一样，啊所以咱会加一支梯啊，啊所以爱用胶带甲固定起来呢，这伊安较会开花呢，落较水。诶，兰花方面是伫彰化市来做。搞花店的麻烦，拢来到做，拢来做，做介个批发给他们这样。因为植物它本身就有一些小瑕疵、小缺点，然后为了让它呈现在顾客身上是最美好的阶段，所以我们会做一些修剪啊、上油啊，或是加水这些动作。花店二代的许静荣原本在南部从事农业资材工作。因为想要更稳定的生活，于是决定返乡帮忙。嘛，想改叫啊，是讲伊就伊也讲阿姨啊，愿意当个导游嘛，算嘛年纪啊啦。啊，双姨那多，你也讲要靠伊落去，若要当个导游嘛，叫伊当个来导做者，然后导上位安尼。回来后本来是要做一些创意植栽，没想到在寻觅的过程中，误打误撞却开启了他制作清水膜花器的这条路。
我就跑到了台北书店逛街，然后在它一个不起眼的小角落，发现有一个水泥做成的花器，那它上面呢是套了一个塑胶盆的植物这样子，那这塑胶盆植物对我来讲非常熟悉，对，然后它那么花器在那个灯光美气氛下打出来，然后价格又挺好的，然后当时就好像天雷勾动地火，就好，我决定我要做这个东西。我们习惯加68克，那每个人的配方都不大一样，对，那我们是自己觉得这样子它待会在灌浆的时候流动性不会太差，那再来是也不会太水。将调好比例的水泥倒入自己设计的盆器模型中，还要用筷子刺刺底部的每个角落，尽量把下面在角落可能会残余的气泡把它戳掉跟戳起来。那一开始他会买那个振动器啊，但是发现都没效，还是这个最原始最干净。每一个步骤都藏有小细节，马虎不得，因为一个不注意就会前功尽弃。然后下一个动作是把旁边边边角角的料给收进去。完成后就要晾干，要怎么取出来，这又是另一门学问。像这个就是不够干，嗯，对，那有可能是在调制的过程中水调太多。你们初期应该常遇到这种事吧？很常，然后节目上不能聊。慢慢的从错误中修正，经过5年的磨练，现在许晋荣的清水磨花器在市场上也大受好评。灰色这件事情，其实后来我发现，美感是胜出的关键。对，也因为它非常的低调，所以它跟什么东西都会非常的融合。对，那我觉得我们现在也都是在贩售美感，像这个就是料会去堵在这个门口，我们把它通一通。精心打造的水沟盖花器拟真度100%，再种上一些小植物放在桌上，超级疗愈。这个商品也在群聚的数位计划推广下与小旅行串联，成为今年彰化最夯的文创伴手礼。这次因为群聚的活动，然后让我更清楚说这个时代是已经不是快鱼吃慢鱼、大鱼吃小鱼，而是群鱼吃大鱼的时代。对，就是说今天一个消费者打车他要来彰化玩的时候，他同时间可以有个单位已经协助我们把我们在地的商家串联起来，那我们就是只要对的时间出现在对的环境，提供对的产品卖给他找来对的人，那这件事情就完成了，那这对我们来讲也非常节省时间。以彰化地方生活为主，创立新的在地品牌，借由网络宣传串联新旧店家，让旅行不再是走马看花，借由他们的故事也让大家重新看见彰化。大家好，我是凯晨，还喜欢我们的影片吗？请帮我们按个赞或分享到脸书支持我们，如果还没有订阅的话，请帮我们订阅并按下小铃铛，这样就可以看到更多的影片咯。